你看日本木工是怎么在木头上开方孔的，这才是真正的先进技术。你看，他们制造了一种这样的方孔钻头，想开多大的方孔就开多大，只要你画出方孔的尺寸，它就可以准确无误的开好。你看，长的、方的，什么样的孔都可以随意的开。难怪他们的家具厂这么的发财，因为他们做工的工艺好，而且呢，他们干活的质量好，速度快。你再看我们国内，我们还在用这个木工凿子来一点点凿这个方孔的时候，他们就用上了自动设备。当我们在不断的更新的时候，用这个钻头先开好圆孔，再用这个木工凿子开出方孔来。这样虽然快了一点，但是呢，还不如他那个开得好，整齐没有毛刺，而且榫卯结构非常的漂亮。相信未来的我们，科技会超越日本。